闻大白话，我是作恒。马上来看到呢，其实现在就说，郑文灿啊遭到申请这个羁押禁戒的事情呢，是不是赖清德他在铲除异己呢？王宏威就提到说，这等于其实就是把民进党的内部斗争白热化哦。因为郑文灿啊，他其实过去我们看到他争议就蛮多了。那尤其除了这个土地的事情呢，在之前大家还记得吗？还有澳门的这个房间疑云哦。不过在蔡英文时代的时候呢，这些事情好像都被压了下来。可是这一次的减掉突然的大动作，是不是也有一些强烈的政治意涵？背后是不是赖清德的受益呢？那现在其实你可以看到，这是之前这个澳门的画面哦，很多的梗图也开始启发了。可是赖清德啊，这个受益啊，或者是他影响事情，是不是还不止这样呢？好，我们看到呢，在昨天哦，陈亭妃啊，郑国会的民进党立委，他说呢，因为他没有配合郑国会的派系决议，要来自己登进参选中执委，因此呢，郑国会昨天召开的会议哦，是将他这个除名了。那除了他，另外还有包含像是呢，这国议员陈宜君也同样是在除名的名单当中。好，那陈亭妃他非常感叹哦，他把矛头指向的是赖清德。他说啊，曾几何时协助赖清德，怎么也变成是一个冲突呢？好，我们知道其实陈亭妃有意角逐下一次在台南市长嘛，所以大家也联想这是不是跟市长的选战是有关系的。那陈宜君同样也是被郑国会除名的，他也是自己去登记的，他也直言哦，他就贴出了这张照片哦，他说啊，我过去呢对派系是非常的立体，难道他错了吗？好，现在就有一些评论认为说，郑国会现在开闸陈亭妃这个动作，表面上啊看起来是派系，但是呢背后恐怕呢还是经上圣意哦。因为呢未来哦，这个陈亭妃他在布局台南市长，如果入主了中常会的话呢，对赖清德来讲，他这要推自己的子弟兵哦，会不会有点像是芒刺在背？所以呢才会直接就把他除掉了。所以赖清德现在挑人哦，也是要挑的，像是呢是不是要找一些呢会咬人的呢？我们看到啊，沈柏阳呢，他就抛出了这个画面哦。他说，会议进行中啊，结果议事人员呢就待在开会的场地内，可以进出，也有直播。他反控说，国民党啊不要造谣，因为呢他们没有软禁这些议事人员。但是很多网友就在底下留言说，可是呢连这个有台哦拍到的都是用桌子堵住门口啊，那怎么进去啊？里面的人也出不来啊？难道你是在暗示有台造谣吗？那明明这些事情都是有直播的，大家都有眼睛。可以看得到哦。好，我们就看到呢，就说沈柏阳啊，吴子嘉就爆料说呢，沈柏阳呢一枪呢打到了陆媒哦，和也是有台哦，说呢他到底是哪里冒出来的？其实沈柏阳根本就不是民进党的，甚至呢有民进党的部长级高官直言哦，说沈柏阳已经是造成了他们的困扰了。好，沈柏阳的事情呢连环爆哦，现在就连柯文哲也笑说呢，千万哦不要把沈柏阳换掉了，因为呢如果把沈柏阳换掉的话呢，那未来呢恐怕就很难有话题点了。甚至呢他说这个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案例哦，他说人一律啊脑就残了，就是他讲的。好，那可是呢除了沈柏阳之外，还有一个人也是争议很多的，就是俞北辰了。他现在又被挖出了说有荒谬的言论，多荒谬，带你来看。他就说呢，在东部战区哦，再演习下去啊，他说中共内部也会炸锅，难道不用休假吗？你认为解放军年轻人哦，他们不用交女朋友吗？不用度假吗？所以他也说，他在军中待了32年哦，如果你让一个部队一个月不休假的话，一直演习，那就会出大乱子哦。然后网友就笑说，真的是我们这个。我们的俞北辰哦，这将军啊，是不是有点怪怪的？怎么好像跑去帮解放军报区呢？是不是角色有点不太一样呢？好，我们先请教巧心哦，怎么看说现在赖清德，当然除了是我们刚刚看到郑文灿的事情之外，还有包含昨天的陈亭妃，是不是都是在做一些铲除异己动作？大家都说呢，这个是清德宗哈，就清德宗一旦上任位以后呢，那你就知道哈，底下的大原本的大阿哥啊等等这种皇亲贵族啊，对啊，要么是要先流放边疆，要么就是全家出战哈。基本上现在民进党的氛围就是这样，就是闹几乎都是赖清德他自己在闹，因为说赖清德他是主席嘛，那你说他没有办法去管，或是说游说，或是说去协调。
沟通一些派系嘛，显然可以的嘛。可是，在台南这个地方，他已经署意就是要让他的子弟兵林俊宪哈、要来这边做台南市长的接班人嘛。那岂可以让你陈亭妃透过选中常委的身份，那可能会变更游戏规则呢？所以这个所谓到时候如果有初选，它的公平性基本上摆在台面上已经没有人相信了嘛。所以像他们那时候在办那个什么青鸟宣讲的时候啊，他们选择的地点啊，竟然就是上面全部都是挂满林俊宪跟赖清德的合照，那旁边只有小小一点点，就是陈亭妃的旗帜而已。所以，其实当时的所谓国会改革无法的民进党认为的宣讲，就是在办初选的造势大会。尤其是他们现在就是有党务的这个主的一些主管的选拔嘛。那所以说呢，我认为这个铲除异己哦，这个是非常严重的哈。那像刚刚讲的郑文灿也一样嘛。其实我认为郑文灿哦，其实他这个海基会董事长的这位置，他应该要先宣布请辞下台，因为现在他的这个华亚的科学园区相关的案子，当初就是为了说让台商能够招商引资回来，所以他这个案子跟台商之间的互动是很有关系的。那如果你做海基会董事长这个位置，你实际上面持续触碰台商，那再加上你过去在桃园的一些资源，或是你在民进党派系上面的一些资源来讲的话，我们担心会发生更多的弊案，所以应该要重新回去检视过去所有被大家讨论的郑文灿的弊案。那接下来我要讲沈柏阳，这个真的是很离谱哦，明明就是软禁，这有什么好说的？大家有看到一段影片很清楚，当这个主秘想要离开的时候，那李坤哲跟林淑芬就跑过去说，我还有事情要就叫你，请你回去。而且呢，这个都已经大庭广众之下，高金素梅、招委打电话给里面的议事人员问说，你现在可以出来吗？他就说他们不让我出去。他们是谁？就是民进党的委员，他们堵在门口不让我出去。我知道我们现在已经改开会到群贤101了，可是我们现在出不去，而且呢，我们连说要上厕所他们都不让我们出去。所以你不要跟我骗说什么有啦，我有在里面请他吃火龙果啦。我跟你讲，很多肉票或是被绑架或是被软禁的人，他还是有东西吃，也吃得很好，也不会让你饿死啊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软禁的事实是非常明显，所以我们国民党的党籍议员，我们是用整个党团的名义已经去北检哦控告，包含是妨碍公务、妨害自由跟强制罪了。来任君哥怎么看？说现在朝民进党自己内部的斗争台面化了。我觉得因为这一次这个郑国会说要开除陈亭妃，他们有三个人嘛，其实老实讲人数算多的。对。那因为民进党在这个接下来要开7月21号要开全代会嘛，那当然他有一个他的选举的机制啊。这一次登记有39个人去登记中执委的这个选举，那39个人呢要跟这个617个所谓的党代表里面去争取支持嘛。所以39个里面要选出30个，那这个30个中执委里面再经由选举再产生10名的中常委，对，所以他一个绑一个。那你会想，就是说为什么这一次郑国会在这件事情上面要强调，就是陈亭妃他们是用坚持参选的这个状态，就是说，因为你39个人登记，那说实话，你其实去看每次跑民进党选举的时候，尤其党内选举的时候，算那个配票，大家当选票数都是很 balance 的啦，对，因为配好，因为你自己能够掌握到多少的票，这就跟你提名策略会有关系，对，所以以郑国会来讲，他这一次提名了1、2、3、4、5个人。去选这个所谓的中执委，这是郑国会。那表示说我之所以提五个，就是说可能在我能够掌握的票数里面，我能够希望保住，就是我可以当选。因为你看他30个中执委选出来，不是要选10个常委吗？对。目前郑国会在常委里面是具有2席啊，那他们希望保住的其实是那2席，就是那2席常委你要保得住，就是他都是一个派系平衡的一个状态。对。那如果今天有人说质疑代表说，我虽然不是郑国会的身份，但是我还是坚持我郑国会的身份去的时候，会不会瓜分掉郑国会的这一些票源？因为你希望能够保住，所以他每一个选举都是绑一个啦。那郑国会在这2年的时间里面，确实是突然跑出来，不是说突然跑出来，人家本来就一直都在啊，只是他突然成为民进党内的这个所谓大家高度关注的焦点，比如说王义川，王义川郑国会嘛，那包含到他们这一次有竞选中执委的卓冠廷也是，那他们其实在这一段时间掌握了绿营的那个高度的话语权，
那这一块其实对于绿营本身来讲，内部也有一些的声音哦，会认为说，那我现在很多东西，包含到林佳龙，现在还是也是外交部的部长，突然整个他整个派系，过去大家认为说，民进党内派系最大的应该是新潮流，怎么最近这一年里面话语权反而回到了郑国辉自己的身上？那郑国辉他一定会产生很大的压力啦，所以这一次的开闸到是不是党内斗争？我觉得这个一定会牵扯到，就最少你在席次上面的平衡里面，你越多人参选，越去瓜分掉了这个票。那对于郑国辉来讲，他可能也需要考量的，就是说，因为陈亭妃现在为什么动作大？因为他要选市长嘛，对，他不可能只是说没有这些身份，他需要在地方上面有实力之外，党里面你要有一个 power。所以我认为这是他坚持要去参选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原因。对，而且他一直其实把这个矛头就是指向的是党主席赖清德。来，这个明贤哥怎么看？说我们沈伯阳是不是要呼吁不要把他换掉？我刚先讲，我觉得巧青委员讲得很好啊。郑文灿案当然现在司法在调查当中，我认为他应该立即请辞海基会董事长。那不然未来两岸如果真的有接触或有谈判的时候，那郑文灿如果被羁押无法出现两岸会谈的话，人家对方问起来说啊，你们海基会董事长呢？哦，我们怎么讲？被羁押了。哎，拜托，那不是丢脸丢到两岸去，要闹到国外去了。所以这份民党真的现在不要擦脂抹粉了。那第二个，我觉得现在民党就是派系大战嘛。所有其他派系，包括英系，包括郑国会，包括其他的，包括永延，就是要向新的派系，所谓的赖系，也不是新潮流，就赖系。要纳投名状啊！每一个人要向赖清德纳投名状啊！我就是我的喜列郎，只有这样子啊！你看永延的何伯文现在到党中央担任副秘书长啊，就是这样子啊！所以我觉得说，现在民党看起来真的有可能歼灭派系哦，可能真的就解散派系了。以后民党就叫一个叫做赖系，叫赖清德，因为他一个人最大嘛。那党内有没有反对赖清德的派系？有啊。所以有人不敢直接打赖清德，就打卓荣泰啊。所以之前媒体报道说外星人内阁，谁爆出来的？也是民党立委嘛。所以现在有点像七大派系、八大派系在内斗一样。那至于说沈伯阳、王义川，谢谢，真的谢谢你们，你们帮了在野党，你们的言论真的是给民党扣分嘛。你不论是监控说，不论说王义川，当然膝盖，对，所以他有一些当然对绿营来讲，现在民党现在少数执政，希望巩固基本盘，可是他的言论只是争取这些极端的绿营的支持而已啦，所以他们的讲法，包括甚至将军的讲法，其实都是扣分呐。对民党来讲，他们容纳这种声音，巩固了深绿的基本盘，可是反而丢掉了中间的支持者啦。所以民党现在这种做法，我觉得就说恰贵的呀，有多了，真的没有任何加分呐。确实，其实可以提供给大家，接下来改选，大家可以关注的一个焦点哦。其实基本上啊，只会分成一个是挺赖，一个就是反赖这两种派系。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